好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其实很多车主后轮的碟刹系统的车主，他们常常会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说，后轮啊，它在牵车或者是说在行驶当中会有怪声音。那其实这个东西啊，基本上它就是后轮的那个刹车皮，它本身有碎屑，比较不容易排出来。那这可能就是速可达的一个宿命啊！速可达几乎，我所遇过的速可达后轮的那个碟刹啊，它不出问题的真的是非常少，几乎每台车后轮的碟刹都会出问题。那为什么？因为后轮它本身有引擎的重量的关系，它会整个刹车系统上下摆动啊，跟着引擎上下摆动，而且它热量也会比较大，所以后轮碟刹的部分它的散热啊，跟一些磨耗的状况也会比较差。而且它的刹车皮会比较容易会有奇怪的碎屑，类似像这样子，刹车皮上面就会有一些碎屑啊、毛边啊。这些东西就是影响到你后轮刹车它不顺畅的最主要的关键。所以为什么之前会有讲到说，这个刹车片的地方要磨倒角原因就在这里，因为它刹车片本身像这个这些碎屑，像这些碎屑本身它都是会稍微剥落，然后去影响你整个碟盘的运作的那个顺畅程度。这些就是这些东西。所以说为什么刹车片要磨倒角的原因就在这里。那因为之前也有网友就认为说，那为什么需要磨倒角？为什么原厂不磨倒角？反正大家都会有很多意见。其实对我来讲没有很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们今天要把问题点解决，就是要把这些倒角啊、碎屑的地方啊，把它磨掉，这样子它本身的刹车皮啊，在运作就会比较顺畅。你刹车皮跟那个刹车皮本身跟碟盘，它的相对运动就会比较顺畅。那之前也有讲过，就是碟盘啊，一定要常常去清它，把这些碟盘的孔啊，尽量就是把它的一些土啊，把它清干净，或者是你洗车的时候利用那个高压清洗机，把这些附着在上面的这些刹车的来令片粉末碎屑，把这些都把它排掉，把它清干净。这样子你的后轮的刹车才能一直维持良好的工作状态。这些都是一些小技巧啦，而且也是大家必须要去注意的小技巧。然后你可以买一罐刹车清洁剂，把碟盘上面的粉末啊、碎屑都把它清干净。那我们的活塞也是一样，活塞这边尽量清干净、刷干净，牙刷刷一刷，就是尽量保持它越干净是越好啦。那浮动销这边也要记得上油，还有活塞用刹车拉杆压个几下。用刹车拉杆压个几下，把活塞本身压出来。那这些脏的地方，尽量把它洗干净、刷干净。那旁边浮动销的部分，如果它本身已经焦化了，或是没有油了，要记得补油。那把这些活塞表面的脏污啊、粉尘啊，把它刷干净。下面刷不到的，就可以用活塞卡钳的那个夹具把它翻过来，把它清干净。
你活塞运作的越顺畅，你的后刹车就越不会卡，你的后刹车操作才会顺畅，才不会有异音。哦，这些其实都已经不厌其烦的讲过很多次了哦。那我们尽量，反正自己的车哦要自己怎么保养。那如果说车行的老板他可能没有办法有那么多的时间帮你保养的话，我们就是回家要自己保养一下，然后喷干净了以后要记得上一些油，我把这个浮动销清干净，然后上一些油，不要上太多，要不然你浮动销的运作会被这些油挤住哦。就上一些润滑，上一些油，这样子就够了，好，然后我们再把浮动销，浮动卡钳座再整个把它装回去，这样子再把它装回去。那活塞记得啊，活塞也要记得先把活塞压回去。哦，先把活塞压回去，然后再把浮动卡钳座再把它装回去。那为什么这个这么重要？因为只要你这个浮动卡钳座运作是顺畅的话，只要你运作的够顺畅，你的那个刹车皮它越容易脱离，代表是说它越不容易卡住。哦，这个清楚吗？就是一些小技巧啦。然后刹车片啊，有像这些磨耗的地方，这些都是会影响刹车异音最主要的原因。哦，这些地方啊，固定点如果有磨得亮亮的哦，就要把它涂一点油脂。这个也是磨得亮亮的哦，这个都要把它涂一点油脂。油脂很多种，那要用哪一种？那自己去研究啦，这个老板就不太想讲这个东西。反正呢，你确定你的刹车皮、刹车卡钳这个都是干净了以后，我们再把刹车皮装回去。至于刹车皮怎么装、怎么拆就怎么装啦，这个也不用很刻意去讲什么。那我们一边装的时候，一边也可以去装这个浮动销这个固定销。刹车皮的固定销，这样子刹车皮才不会掉下来。然后另外一个再把它装回去，然后插销再把它插下来，然后锁好。这样看懂吗？就是刹车皮大概就是这么装啦，其实也不用怕说拆下来了以后不会装，没那种事啊。刹车皮就很单纯的东西。好，那我们整个刹车皮都安装好了以后，记得它这个保护盖要记得把它盖回去。固定销的保护盖就要记得把它盖回去。盖回去的后，用那个一字起子，好啦，稍微锁一下就好了，不用硬吹。那这些都完成了以后，确定刹车皮它可以张开，可以顺畅的这样子张开了以后，我们再把刹车皮，再把这个整个卡钳座安装上去。这个其实一点都不难，只是如果你没有做过，你可能不会啊。如果你有做过的话，或是看过一次的话，基本上会有一个印象的时候，那就比较不会出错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把这个固定上去，它的固定螺丝把它锁上去。好，锁上去了以后，那我们就有扭力扳手的就用扭力扳手，没有扭力扳手的自己去知道它这个螺丝要锁多紧啊，要经验啊，要经验。
那我们把这些油管整个都排列好了以后，我们再把 ABS 的感应器放上去。那要装 ABS 感应器之前，记得上面如果有像这些金属碎屑啊、粉末，记得要把它擦干净，这样子 ABS 才比较不会误触，因为它是磁吸式的，它是霍尔 IC 磁吸式的。好，那这样子把它放上去，上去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来锁螺丝。螺丝大概就没几根啦，就锁螺丝的部分，这个不用再教了吧，没几根，就一根一根螺丝把它锁回去。哦，这些项目其实都不难啦，都不难啊，只是你没有做过的话会怕，那很正常，没有做过一定都会怕啊，就像第一次一样，第一次没做过也会怕的，哦，对不对？我是说第一次骑车，第一次骑车没有骑过，当然会怕的啊。骑车要记得全程戴安全帽，好吗？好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些座啊，固定管线的这些座啊、螺丝啊，再把它锁好。然后等一下再把排气管锁好，那这样就大功告成。那记得一样，刹车整理完了以后，刹车拉杆要压几下，让活塞完全跑出来。这样我们在牵车的时候，它的活塞就不会，刹车皮就不会乱磨，就不会有噪音。以上就是这个后刹卡钳异音的状况部分的一个排除。4代站、5代站、6代站，水冷 BWS、R、NMAX、Force、S-MAX， 全部都是这个问题。只要你的后轮有异音，全部都是这个问题。你只要把刹车皮、活塞、卡钳、浮动销这些全部清干净了以后，声音绝对会解决。记得刹车油也要换所以大概就是这些。好，喜欢我的影片一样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广告看完，好，拜拜。